甲流后咳嗽痰多，试试这个天然化痰水果荸荠。别让秋冬季节的前燥和甲流欺负你的肺，试试这个宝藏水果荸荠。最近天气前燥，昼夜温差大，不少人中招甲流后，嗓子卡痰，难受得很。别急，今天给你推荐个好东西，荸荠也叫马蹄。地梨，听这名字就觉得可爱。这小东西可是个宝藏，它能化痰、生津、清热润肺，还能清肝消积，简直就是秋冬养肺的神器。而且它还是冬季当季水果哦。为啥说它比梨子好？梨子固然好，但荸荠更胜一筹。它汁多味甜，古人称它为地下雪梨，甚至江南人参。本草纲目里都记载了它的降火、补肺化痰的功效，咳嗽、痰多，它都能帮你缓解。而且它还富含醋蛋白和淀粉，能帮助你肠道蠕动，解决便秘困扰。甚至它皮和肉中间那层黄色的荸荠缨还有抗菌作用呢。别光听我说，赶快试试这几种简单又美味的吃法。1. 五汁饮，神仙饮品，滋润你的肺。这可是出自名医吴居通的温病调理的方子。梨子、莲藕、荸荠、芦根、麦冬5种白色的食材一起榨汁，再煮一煮，就能得到一杯润肺生津、止咳去热的神仙水，特别适合肝火旺盛、口乾舌燥的朋友。但脾胃虚寒、拉肚子的人要少喝，最好煮开了再喝，别直接榨汁。2. 甘蔗马蹄水，暖心暖肺。甘蔗和荸荠一起煮，简单又方便。甘蔗去皮切断，荸荠洗净去皮切块，一起煮30分钟。这汤水不寒，生津止咳，清热润燥，润肺效果1级棒。如果特别热，可以榨汁喝，效果更佳。3. 马蹄金桔水，暖胃又暖手。手脚冰冷，试试这个。金桔和荸荠一起煮，温暖你的脾胃。重要提醒，别直接啃。荸荠是水生植物，上面可能藏着姜片虫。这种虫子寄生在肠道里，会引起腹泻、肠溃疡，甚至影响智力发展，尤其是孩子。所以一定要削皮后煮熟再吃，想生吃。削皮后用淡盐水多洗洗，菱角也一样，别生吃。最后再提醒一句，荸荠性寒，经期女性，脾胃虚寒、血虚、血瘀的人要少吃或不吃哦。记住这些，这个冬天让荸荠守护你的肺吧。